大概2006年左右已经开始有了啊。那有一些知识分子，日本国内的知识分子也考虑过这个问题。当初是可以说是天方夜谭，因为这个印度，不太可能会跟美国、澳洲跟日本合作。刚开始的时候这只是一个梦想，但是日本跟印度的关系是非常好的，美国跟印度不怎么好。那澳大利亚跟这个印度也不怎么好，印度人很讨厌美国人，印度跟澳洲关系也不好，日本可能可以扮演一个中介的一个角色，这是这个安倍晋三想到的一件事情，他第一任首相的时候，最后一个访问的国家也是这个印度，他那时候就是极力的。这个推动这个日本跟印度的战略性的这个关系嘛，但是后来他拉肚子，然后这个关系就关系好了，但是他身体不好，所以就下台。后来中国得罪了印度，得罪了澳洲，得罪了美国，尤其是这个印度跟澳洲之间的这个关系是已经是很不好，没有信任感。但是大概是疫情的新冠疫情开始以后，中国就是得罪澳洲的这个做法是很厉害的，而且是中印的边界，那死了好几个这个印度的士兵，这等于是由中国来促成的。我刚刚说这个安倍的国际评价是开低走高嘛。他刚刚开始的设想是天方夜谭，一个梦想，但是后来时代就开始跟得上他，最主要的推手就是中国，中国就让这个安倍的这个战略设想成真，这是一个过去10年我们所看到的这个状况。所以这个有些是历史上的这个巧合哈。不过您刚刚提到的这个中国的这个角色，那么是属于是促成了安倍晋三他的这个政治的这个理想能够实现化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因素。那么到现在为止，日本的政界还有日本的全体到底对中国的态度是如何吗？因为安倍晋三的这个演变，当然是很大的哈。所以我们可以说，现在日本的整体的氛围是一个在抗中的一个情绪之下嘛。这个在外界，尤其是在华语圈里面所这个流通的这个言论是有一点跟现实的日本国内的状况有一点偏差。日本社会总的来说是很稳定的，很稳重的。那网络上有一些所谓的网络右翼，对中国非常有意见，写一些。这个非常极端的言论但是基本上日本社会对中国也是这个没有那么的这个怨恨，但是有这几年已经产生了一个恐惧感，还有厌恶的感觉，但是基本上不会把它表现出来。这是在日本有就是受过教育的人。不会，就是动不动就要骂中国基本上日本人是比较懂得这个礼貌的，但是如果仔细去问你觉得这个尖阁诸岛周边发生的事情你觉得怎么样？中国在这个新冠疫情时期所做的表现怎么样？中国对台湾所做的表现怎么样？中国会不会打台湾？你担不担心这个问题？都是日本都几乎90%以上的人都回答的，这个答复是负面的，基本上都是这样，他们都在内心非常担心中国。过去是希望中国变成这个与世界。在一起就是融入在世界经济，变成一个日本的好朋友。
日本对这个中国提供了巨额的这个经济合作，到现在呢，几乎所有的人都感到灰心，中国怎么变成这样子啊？所以，他们都在内心呢，就是感觉就是非常的担忧，而且替台湾担心。好，台湾的部分我们稍后再聊哈。我想你刚刚提到说日本，那么其实对于中国的疑虑是开始加深的哈。那这个不幸的事件就是安倍晋三他过世的时候，我们也看到了在网络当中，特别是中国的网民啊，把安倍晋三跟这个二战的这个历史的责任啦，还有甚至军国主义的复活牵扯在一块啊。简单的说，松田老师，您觉得在中国的这个社会里面，他们对日本的了解有多少是有误解的存在，或是在中国的政界里面有一股力量，希望能够操弄反日的这个情绪呢？我觉得这种中国的网络里面的这个言论呢，对，非常负面的就是不想看的这些言论呢，也是中国政府当局长期妖魔化安倍以及妖魔化日本的一个结果。但是这次的这个政府，习近平主席也是以非常有礼貌的方式来。这个发了这个唁电，所以说这个作为政府，他做了一个该做的有礼貌的外交礼仪上是正确的事情，但是这个民间的这些言论呢，就是中国大陆方面并没有控制去控制，因为我基本上认为有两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是这些言论对中国的这个政府当局对共产党来说是无害的，如果稍微有一点这个威胁的，他马上去就是把它封掉，比如说什么可惜不是你这样的歌曲就被下架嘛，这是当然有威胁，所以就是那种骂安倍的，就是高兴安倍这个过世的。这些言论对他来说是没有威胁，这是第一个嘛。第二个是，虽然在外交礼仪上他们是发出非常正确的这个信息，但是在肚子里面，在心理上对安倍并不是没有这个意见的。以前是参拜靖国神社，那现在是有关涉台的这个言论。中国方面是非常生气的，但是他也不能让他变成千古罪人，死了以后还要鞭尸，这对中国政府的这个形象打击太大而且安倍本身从2017年以来，就是为了日中关系的稳定，还有这个双方领导人两国领导人的互访，真的是做了不少努力。邀请习近平主席，对日本进行这个国事访问的这个邀请函是安倍首相发出来的，所以他实际上中国方面实际上也对这个安倍呢有一种具有爱恨的那种这个想法，所以让这个网民呢这个说那样负面的这个言论呢。就是不要理他嘛。那底层的这个官员呢，他搞不懂到底要捧安倍好还是骂安倍好。那在这样的状况之下，共产党的官员基本上是宁左勿右，就是捧安倍的人一定要就是要这个打压就是骂安倍的，就是让他做。